没有会做饭的，请人做饭，300块钱工钱。不要，有没有要做饭的？你也不要哦，要不要做饭啊？300块钱工钱。不懂得听，这个多少钱一斤？1斤2块半。你不是不会听吗？3块钱一斤啊？不是啊。你还有多少啊？2斤啊，2斤7块钱啊。2斤5块钱啊？这里也是你的哦。是啊。全买了，去你家吃饭好不好？全买了，去我家吃饭。可以吧？很远哦。很远啊。你怎么过来的？哎，怎么都过来了？会不会做饭啊？做饭。我去你家吃饭。可不可以？全买了，去你家吃饭。嘿嘿，很远了。我有车。要不要买？买了去你家吃饭。很远的，不会到。我开车嘞。开车不会到啊，你是走路过来的。上去脚很小。很小啊，我也走上去吧，跟你一起走咯。早上几点出来的？7点啊。7点就出来了，卖多少钱了？卖少。没卖多少钱啊？这个多少钱？7块啊。这里呢？4块啊，总共多少钱？11块。好，下班回去。钱哪来啊？钱哪？给钱哈，你们东西给我扫了，给你扫一下。哎呦，11块哈。好。菜要不要？去你家吃饭。买了去你家吃饭，好不好？买了去你家吃饭，工钱300块钱给你，买菜我来买。你不要，都不要。这个先装起来。你多大年龄了？70多岁了。早上几点过来的？早晨。这里。6点多啊，是不是？6点多啊，这些。呀！这些要买啊。等一下哈。等一下哈。多少钱一斤？1斤3块钱。3块钱啊。1斤3块钱。这个呢？这个2块钱就可以了。总共多少钱？6块钱给就给你。总共6块钱。给你便宜啊。好。去你家吃饭。加棒。去你家加棒。好不好？这个应该是2块。给你装起来。装起来。多少钱？这个没3块啊。4块半哦。4块半。4块5。是啊，4块5哦。我中午就吃菜了。耶，多少钱？10块。2个5块。一两块5块。几岁了？70岁。80岁了。好，买2个，买2个。啊，对。啊，你这个也买一个。好 ，OK，好。这看到老人家这卖菜也挺辛苦的啊。虽然没去他家吃饭，但是，咱支持一下。哎，不要，拿过来。这个呗。耶，不用拿。这不完了。哎，这不请我吃饭，你看我大不大方？都给你们，有的都买了。我有车的嘞。来扫哪里？我这里6块。6块来，给你钱。你多少钱？4块5。哎，扫哪里？不。你5块扫哪里？你去5块，有没有扫的？来，扫哪里？钱都不要了，我扫到那边吧，叫他去拿，好不好？1块半。好 ，OK。15块半哈。好，就这里啊。这里啊。还有嘞？多少钱？7块。这个7块，这个嘞？这个是10，这个是10块。等一下。这10块。等一下啊。这10块。10块啊？哦，10块。6块16。7块。总共多少？10块。都16。7块21哦哈。22啊，22。23。哦，23。扫。好，等一下多少钱？OK。从哪边啊？吃健鸡，是不是？哦。多少钱？4钱。这个是什么菜呀？英菜啊。空心菜啊。空心菜咋整的？这个。好，就这个。好，打包。你那个还有吗？这里还有。这里啊。小头上。还有这么多。这么多去你家吃饭加泵可以吧？我买这么多全部买回去，去你家加泵。
加班啊，啊，去你家加班。加班很哦，我有车，很呀很哦。我有车。我能讲我说个，我个时候我加班很呀。啊，都出来王子，出来王子都才不会都当子。我不怕压旺，很哦，哼，我不怕哼。300块钱嘞，工钱嘞，去你家加班嘞。300块你加，就没有就加，不加，我不加。买了，多少钱？算一下多少钱2根在1斤2根的。好，多少钱5000啊？5000，这个4块是吧？啊，写是个9块对吧？9块。啊，9块。这个呢？我请我加班呀，很呀，老人呀。我肚子饿了，没地方加班。多少钱？哟，这是跟3块。 3块。3块就是3元。跟3块，5块，10块。啊，不是2块的呢。哎呀，这么多。他说多少钱？12块半是吧？啊，12块半，给你算13块吧。啊，13块。这个多少？这个3块的。3块。3块加13。我来1个5。啊，这里还有14。再到的12块不啊？12块嘛3块。总共15块半。那就算16给他，16加4块，20块。这个呢？这个3块，20块，23块。这个呢？这个只讲1斤呢。1斤多少钱？1块钱呢？嗯，110块钱。啊，110块钱。1、2、3块。这个呢？4块，5块。40块无啊？这1块无啊？1块5是吧？1块无啊？这2块再来就4块啊，4块，4块加这个3块，7块，7块加刚才这个多少？20块，20块，27块，哦，27钱，啊，是吧？有天27块，哎，少哪里？20块，你少头里20块啊？20块，8块，多少？8块喽，20块喽。他说什么？28块，好，28块就28块。好啊，好啊。好，来烧那个卖肉那里哈。我去了，我再成为这样。这13块。这好多。13块。多少？他说多少？13块。13块。那这个？这个是3块。3块，16块。OK， 好不好？去那边拿啊，我扫过去，好不好？好，老板，他那个扫你这边哈。老板发财。28块我先扫过去哈，28块，16块哈。OK。好了，都下班回家去做饭吃。走了，回去了，全部。我车能不能换得下？我等一下东西太多了。耶，放在这里，大哥，你今天有没有做饭吃啊？没有啊，没有。你呢，大哥？家里没有做饭吃？要吃饭啊？嗯，吃饭我煮的饭不好吃啊。没关系的咯，怎么煮就怎么吃咯。怎么煮就怎么吃，要吃面条爱吃啊，做饭啊。哎，做饭。做白米饭。可以哦，菜我这里拿过去煮咯。不要菜哦。要肉是吧？我去买肉。不要卖肉啊。要不要鱼？不要鱼，这边没鱼。这边也没有鱼啊。是啊。那吃啥？那你要吃什么就吃什么，你吃饭店吧。我想吃农家菜咯。农家菜哦。哎，农家菜好吃啊。好吃哎。哎呀，你是住在这里的吧？是啊。你家在哪里啊？我家是这里的。可以去你家吃饭吧，我买菜。买菜是可以。嗯。这不好吃吗？没得事咯。煮白米饭呢？要得咯。白米饭要煮差不多半个钟头啊。可以咯。哎呦，那走，来这个菜来。不要菜，我一个人不要菜。一个人哦。你菜要再做了，我不要那个菜了，我家里有菜。你家里有菜了是吧？是啊。全部送给你。我不要。送给你，你随便送给谁都 OK。我不要，要吧？我一个人吃不了那么多的菜。土豪，不要菜。那我去买点菜，好吧？买点肉。走，我们过去。你们市场在哪里？就这里吗？这个就是市场的厂长了。厂长啦？是啊。过去你会便宜一点，走。
去厂长那边买，不要便宜点，随便买一点。随便买点啊，你帮我挑一下吧。我很少做饭的哦，都请人做饭了。要吃什么饭？就是干饭哦。干饭哦。哎，吃干饭要半个钟头啊。可以的咯。可以。好来，我们帮我去看一下菜。吃咸饭呢还是白米饭呢？你家有什么饭哦？土豆饭呢？土豆饭。是啊。哎，没吃过土豆饭哎。煮土豆饭。土豆啊。哎，土豆煮饭还可以吗？可以可以。要吃咸饭呢还是吃白米饭呢？还有咸饭哦。咸饭就是土豆饭啦。哦 ，OK 啊，咸饭哦，这块可不可以？一点点。不要，这块不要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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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了，都吃不了。哎，没关系啊，我一个人。冰箱啊？冰箱也不行。冰箱也不行啊？能吃多少就买多少。这样子啊？是啊。我哎够了，不要再切了，就你吃吧，留在冰箱里面咯。是啊。吃不完那个，不要切了。我家里有啊，就是吃咸的。再加这个，再加进去吧。不要加，这个再加进去。不要加，还能吃完了，吃不完了。也是。他俩要么讲嘛。哇塞啊，你俩是一伙的，少买一点。老板也实在哦，有的老板叫我多买一点。啊，这个再加，这个是猪油哈，猪油加点那个是要那个咸饭呐。哦，咸饭的哇，看来这个大哥会做吃的哈。来多少钱？15块哈 ，OK。付过去了，老板。啊，生意兴隆。还有什么？我给你煮。你给我煮大黄。哎，就一个肉啊。哎，其他菜还要不要啊？不要啊。其他菜不要啦。不要啦。你买一点吧。买什么菜都没不要了，这个煮咸饭就很容易啊。妹妹。咱是好的家，就一碗菜嘞。我吃饱了，啊，我吃饱，我回饱了，哥了。叫你朋友过来吃哦。哎，这个菜来，都提到大哥家里面去。哎，还有菜，来大哥，我这个菜提到你家里去吧。来，菜拿到车上，我这边菜一点都不要啊。要吧，你送给别人吧。哎，不送别人，我带不回去了，我带不回去也要带，我不要菜。菜不要，菜不要。来，然后这要嘛？菜不要了，先放在你家吧。我都不要菜，然后菜同啊，我赶紧回来菜同啊喽。你送给你的亲朋好友吧。哎，不要，我不送了。也不送。我好土豪，我去。好，姚队，那我们菜先放在哪里呢？先放在这里先。耶。中午就专门出外吃菜了。哎，我们菜要不要拿一点回去啊？菜拿一点回去炒一下吧。不要了，这个瘦肉跟这个竹笋豆汤就可以了。还有什么？竹笋拿，竹笋都拿回去，这个拿，一个，哎，都拿回去吧。都不要，都不要。怎么都不要嘞？我就懵了。菜不很对个人的喽。一波不会上了哦。哎，我唔知哦。你们要不要菜拿一点回去做饭吃吧？啊，你们要不要拿一点回去？你过来选，自己来选啊。这个拿啊。菜来，好，还要不要？还要什么？哦，这个 ，OK， 挑死啊！搞得很多了。好，这个给猪肉老板 ，OK， 老板，这个给你菜。要得，来，送给你吃了，哎。泡纯汤啊！好。泡纯汤啊！好，我这个拿回去。哎，这好啊！你卖给我还要再拿回去？你要拿回去是吧？啊，拿回去吃吧。好，我们先到大哥家里面去，菜先放在这里啊。这个猪油是也放在土豆里面嘛？是啊，煮咸饭就必须有油啊。哇，那饭里面都是油了。那你要等到半个钟头以上。所以这个咸饭应该是他们当地的一个特色啊。油太多，你敢吃吗？没事啊，你怎么吃我就怎么吃。我敢吃你就敢吃啊？对。我怎么吃你就跟我怎么吃。没错。叫做入乡随俗都说了。哎，我的菜大哥，我的菜呢？我地上放的菜呢？那个全部拿走了？被谁拿走了？
买菜的。买菜他把我的菜都全部拿走了。哎，哎呦我的妈！大哥呀，你帮我拿一些啊！我没有说送给他们，他菜买给我，还要把我的菜拿走，我的天呐！啊，全部都拿走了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！我买他的菜，他直接把我菜全部拿走，搞笑哎！哎呀，算了，没事啊，既然拿走了，对不对？那就拿走吧。咦，我是来看一下，菜没了。哇，这个可以。饭熟了，香喷喷的土豆饭。土豆饭，你们是叫土豆饭吗？这个如果是肥肉哈，炸不干的哈，那你如果不敢吃，有的怕肥肉，那你不敢吃就给它夹出来。OK。啊，我们那个是主要是吃它的油。哦，它的油的味道啊。它的油的味道啊。塞，好香哎！你如果是胖肉不敢吃，那你给它夹出来没事。大哥，我也给你装起来。我自己装，给你装，等一下会下雨。我是主人，你是客人。哦。就这样的。哇，这次遇到的真的有缘人，对这个待客之道非常的哇塞哦。OK，我也跟你一起吃，来吃吧。好香哎！那你喜欢吃就尝一下，大哥。那你喜欢吃就香，不喜欢吃就将就，叫做将就。没有将就，哇，太香了！先闻一下，哇，味道好极了。如果是咸还是淡了都没事了，你随便吃一下。哎，味道刚刚好哎，哎，这个真的味道很好，很好吃。嗯，这叫土豆饭，这叫土豆饭哈。是啊，土豆啊，好吃。看一下这个水会不会苦？要不要把这个放上？放上要不要看一下？不用也可以。看一下，你来我这边就是我的客人，好不容易。哇，这个水真的不苦嘞，不苦啦，不苦啊。你刚才吃一块不是我给它吐掉了吗？汤喝一口看一下，汤也是可以啊。哎，这个汤也好吃哦。它还是甜甜的，你如果要喝就再打一点。可以了。哎，这个水不苦啊，不苦了，脆脆的啊，又脆又香又好吃。大哥这边煮的哈，也应该算是永春的特色吧，就是土豆饭，它要放猪油啊，土豆饭要放猪油，特别香。来，我这个放这里，放这里。然后这个呢？哎，随便我自己来处理。我来洗吧。不要，不给你洗。大哥太热情了。你出来是来玩的，不是来给我洗碗的。没事啊，我到你家做客，我洗碗也没事啊。不行，我们这个都是到了这边啊，我比较随便，啊，就是感觉就像到我看你家的文凭。来，大哥，这个300块钱工钱。不要给我钱。要。不要！我来今天请人做饭。不要！你今天来。不要给我钱。我到你家，不要给我钱。要给。不要收着。不要。来，放这里。收着。不要给我钱，我不想要钱的。没事。真的不想要。要收着。拿去。不要，收着。我真的不想要钱。收着。以后我有机会再来，好不好？给我不好意思，给我。没有不好意思。我就会丢脸的。没有丢脸。我会丢脸。我也没买。一个客人来到我这边，我还收他的钱。不要。收着。不要了。一点心意啊。不要了。走了。你车子在哪里啊？我在前面。啊。改天有机会再来。你刚才是走路下去啊？对，我先回去了。不要脸。哎，收着，不要跟过来了。这怎么行啊？停，下次有缘再来，好不好？好吧。好，拜拜。